坑里面有一只癞蛤蟆被困在这里了，出不来，好可怜啊！现在我把它给救出来。哎呀！把你姐救出来啊！这只癞蛤蟆被困了好久了，这个是益虫来的，不过现在夹不出来，不好夹，把它救出来了。哎呦，它被困在这里应该有好久了，你看它这个脚都已经发白了，好可怜啊！刚才我以为是一只青蛙，原来是一只癞蛤蟆，好大啊！这个是益虫来着，吃蚊子的这种。你看它这个脚都泡在那个水里面，都已经发白了。还好遇到我，把你给救出来了。好可爱啊，这个！哎，走吧，走吧。小叫啊，走吧，够可怜了，应该困了蛮久了。刚才我已经把它解救出来了，现在让它放生了，看它好可怜啊。这种癞蛤蟆是益虫来的，所以遇到我就把它给救出来了。好了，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